เ
等一下大概就是这一块哈，让现场喜欢的朋友，我们就是贴一，那你们试试看它的鲜度。这个会比刚刚你们吃的那个头部肉啊，香气更浓。这个刚出来的时候，刚开始的价格台斤大概在1800，然后现在一路掉，从1500，然后到现在的量比较越来越多了哈，它价格在1200。那等一下喜欢的我们一直都1000块，喜欢的我们就帮你切，多大多小都行，吃不了那么多就跟我讲，帮你切小块一点，就帮你切小块。啊？切。对。就用这一块回馈大家。我们已经慢慢接近到这个筋的部位了，所以等一下再10块的厚度，我们就要把筋那个部位取下来，不然客人吃到的话，也会觉得那一块会比较带筋。可是它的那种果冻的感觉，它又具有香，所以这种鱼是就师傅很喜欢用的。一般有的油脂的鱼它比较软。已经好了，是完全2个鱼，还有这种很大可以点进来。这个的话。对，今天这尾鱼算买的非常早。这一尾鱼是我们今天渔船抓的14尾里面最棒的一尾，所以你们就自己留下来。你好鱼怎么舍得被人家拖走？对啊，我们其实都尽量留一些比较特殊的、比较上等的鱼。这 CP 值很高，1044。这个都应该有客人订的，对不对？对，等一下我再帮你找。开1000块了，到摸，真的很划算，真的很过瘾啊，真的很非常过瘾，对，非常划算。请加就满足。什么部位？这个是它的皮油部位，中脂，中度的油脂。这个是我姐姐。所以是要等你们有现场的时候才可以来现场指定买的。不啊，我们大家都会抬啊，只是今天比较特别，今天有那个表演的秀啊，不然一般其实就算没秀的时候，你们都还是吃得到。它这样有几片？哦，很多片。我这个很少吃那个黑尾可以吃到这么过瘾，而且可以。对啊，不用花很多钱就可以吃到没有的。超值啊，超值这个满了。也就是那个无菜单料理，这个没有在菜单上。这是符合俗个大碗的感觉。对啊，是安尼，1000块。这就该想象的呀，就大碗。而且它又不是不好吃的部位哦，根本就没味。你不讲金三角，松菜诶，生气气啊！来，满满的大碗公来。师傅，